我是王映霞。很多年前，他们说我是肤似比起白般的杭州第一美人，又说我是情史纷纭、游走情场的玲珑人物。我曾是郁达夫的妾，后来又做了钟贤道的妻，仗着美人虚名博采几分，两家竟都成了响动杭州城的风月之谈。我原本姓金，学名唤作宝琴，1908年生在那水光映天的杭州。祖上是盐商世家，只是传到父亲这代已是日薄西山。父母亲成婚6年，方才得了我，欢喜地给我取小名金锁，拆开做解便是金家的小宝贝。母亲原是书香闺秀，许是得了遗传，5岁上我便自顾吵嚷着要进学堂。我那琴棋书画俱通的外祖父疼我，便赠了蓝布书包，遂了我的愿。我与外祖父感情甚好，待初小结业时，他便将我过继西夏做了孙女，我成了祖父的姓，他又取映霞2字做我的新名。祖父说，这名字应的是西子湖上那一抹璀霞艳光。雷峰塔倒的那一年，我16岁，我那正盛年才36岁的父亲，似应了这塔的结束，竟在这年弃了我和母亲撒手去了。日子还是要照旧过。2年后师范毕业那天，初夏的日头晃得我睁不开眼，心念忽动，这世间如此广袤，为何不去闯一番新生？想到便作，蒙祖父诏福，我南下去了温州教书。这一去，竟是意外邂逅了才名如雷的郁达夫。命运如斯，想来这当真是应了开启新生的初心。1927年1月14日，快晌午的10点，日光斜斜地映着血色。那天有人家中，虚岁20的我，初遇32岁的郁达夫，彼时只当是寻常过客之交罢了。不想次日，他竟赠诗诉情，往后更抛下身怀6甲的发妻于不顾，向我燃起炽热攻势。我自忖不太丑，但绝非惊为天人。为避嫌断他念想，我慌乱躲回杭州。寻我不得，他的信便如雪片般飞来，言辞间极尽爱慕之意。彼时我不过19岁，少不更事，那道摇摇欲坠的少女心房，终是在热情软语间寸寸失守。毕竟不久前，他还只是印在我书角的一个冰凉名字，此刻竟鲜活真切地对我说着滚烫情话。猝不及防间，他已悄然走进了我的心底。1年后，宾朋祝福里，我成了他的妻。他们说我和达夫是才子佳人天作合，是富春江上的神仙侣。只是多年后我才知，这神仙侣原是金边烂侣，这妻的名分终是我一厢自诩。退了新婚的激情，柴米油盐的拮据便透了出来。租来的桌椅吱呀作响，我笨拙地学着烧菜洗衣，想起在母亲跟前时，我还是十指不沾阳春水的娇女子，如今却摇身变做了不旗袍裹身、脚蹬平底鞋的持家能手。不多久，我们添了孩子，达夫的收入也日益可观，眼瞧着日子如春日回暖，可奈何时间他善思伪一。达夫才情过人，可性子也与生俱来的反复执拗。他常醉酒彻夜不归，言谈间不合心意便离家出走。他在诗中尊孙权为妻，而将我比作侍妾，我自诩也有些文化教养和自尊，如何经得起这般怠慢？1936年，达夫拒绝我的同行，只身去了福州，留了我与3个孩子，独守在这唤作风雨茅庐的宅子里。我心若冷灰，枕边人终究冷似过路客。不眠长夜，我时常翻些旧时的信，他大抵已经忘了曾对我说过那样缠绵的话。达夫鲜少来信，如同世上消失一般，偶有片纸寄来，肩上淡香浮动，分明是进了女子的胭脂气。这风雨茅庐的风雨2字，倒似谶语，暗合我心里的风雨。彼时结识了许少帝，他托人捎信给我，指尖不乏关心之词。我心无波澜，只将那页纸随手一搁，怎料这页薄纸竟成了劈向我12年婚姻的冷刀。当达夫将信砸在我面前，讥讽在他嘴角抽搐，狂怒烧成火焰，我却消极地待于辩白。许是早已疲于应对他的敏感，许是经年的猜忌与冷漠，
早已厚积，只是惯了隐忍。那一刻，我只觉突然，妄想着沉默便能息事宁人，竟不曾料到达夫的偏执冲动将事态推向毁灭。他推出毁家事迹，诬我红杏出墙的报道闹得满城风雨。我提笔写下长信反击，今时往日，真真莫大讽刺。他那曾为我写下热滚滚情话的手，和我这12年为他操劳羹汤的手，竟合力将这神仙侣的华袍扯作零落烂缕。一纸离婚协议签罢，32岁的我已如燃尽的香灰，身心俱疲。1942年，我辗转到了重庆，在那里，我等到了与我结伴到老的钟贤道。坊间笑谈说他拐到了我这个大美人，我黯然不语。这缥缈的美人之名，是礼赠，也是一方枷锁。余生我只想觅得一安心厚道之人。贤道他不说漂亮的情话，却用行动许了我一个体面的后半生。成婚那日，他特地登报公示给我正妻名分。婚后更是宁可自己袖口磨毛了边，也不舍我手指沾半点粗粒。原来烟火人间里，烈火烹油是虚，细水长流才是正正经经的实在。1980年11月19日的傍晚，夜未黑透，将我奉若规章。与我相敬如宾38年的贤道，终是病骨难支，先我而去了。少了贤道的屋子，空气都透着冷清。窗外寒月如灯，晦明之间，青丝染白，人已渐衰。疏忽间，我已是一副残躯，摇摇欲坠。长夜枯坐，我时常想起贤道的宽厚，也偶尔记起郁达夫的狂热。我这美人虚名的一生，半生金刚火，半生暖炉烟。若无郁达夫，谁人使我王映霞？没有钟贤道，这余生又何处落根？这人间，我要的不过是俗常的温情罢了。